舞台拽王秒变纯情迷弟，王嘉尔见杨紫脸红到脖子根，这场追星实录扯下了娱乐圈多少遮羞布。咱们平时看娱乐圈的明星，尤其是那些顶流大咖，早就习惯了他们在镜头前那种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的从容淡定。不管是面对媒体的刁钻提问，还是红毯上的长枪短炮，他们总能保持着一个完美无瑕的人设面具。但是凡事总有例外。在综艺节目《拜托了冰箱》里，王嘉尔见到杨紫的那一期，简直就是一场让人笑到肚子疼，又忍不住疯狂嘴角上扬的反差萌大戏。平时在舞台上气场全开，面对国际镜头游刃有余的舞台拽王 Jackson Wang， 一看到自己的童年偶像杨紫，瞬间就像是被施了定身法，连脸颊和脖子都肉眼可见地红透了。那手足无措、眼神乱飘的样子，简直像极了咱们普通人追星成功时那种大脑一片空白的真实反应。看到这一幕的时候，我真的是在屏幕前笑出了声，但笑过之后，心里其实挺有感触的。现在的娱乐圈太讲究情绪稳定和完美人设了，明星们仿佛都被训练成了没有感情的营业机器。但王嘉尔这种瞬间的破功和失控，反而成了最稀缺的奢侈品。从专业角度来看，这在传播学上叫做人设解构。当一个看似高不可攀的偶像突然展现出普通人一样笨拙、害羞的一面时，这种巨大的反差会瞬间拉近他与观众的心理距离。他不再是那个遥不可及的国际巨星，而是一个有血有肉、会紧张、会脸红的邻家大男孩。这种不加修饰的真实感，恰恰是当下娱乐圈最打动人的情绪价值。咱们先来回放一下王嘉尔平时的样子。在舞台上，他是绝对的王者，眼神杀、肌肉线条、炸裂的唱跳，每一个动作都在散发着别惹我很帅的强烈荷尔蒙。面对国外的媒体和镜头，他英语、韩语、中文无缝切换，侃侃而谈，那种自信和松弛感真的是刻在骨子里的。可就是这么一个见过大世面、大场面的国际王，在拜托了冰箱的录制现场，硬生生把自己活成了一个纯情迷弟。当杨紫真的坐在他面前时，他的红晕可不是化妆师能打出来的腮红，而是从耳根子一路蔓延到脖颈，连耳朵间都透着熟透了的粉色。他全程拘谨的像个犯错的小学生，眼神根本不敢在杨紫脸上停留超过3秒，手脚都不知道往哪放，那种由内而外散发的慌乱真的是绝了。每次看到这种细节，我都忍不住想感慨，生理反应真的是骗不了人的。在微表情心理学中，脸红、瞳孔放大、视线躲避，这些都是人类在面对极度心动、紧张或敬畏时交感神经兴奋导致的本能反应。这玩意儿是演不出来的，也装不出来的。很多明星在综艺里演害羞，往往只是挤眉弄眼或者刻意捂嘴，但王嘉尔那种连脖子根都红透、眼神闪躲的局促，是身体最诚实的反馈。这也侧面说明了杨紫在他心里的分量，绝对不是普通的合作女嘉宾那么简单，而是真正触动了心底最柔软、最纯粹的那根弦。为了让这期节目的效果直接拉满，节目组和何炅老师也是煞费苦心，联手给王嘉尔安排了一场堪称高端局的整蛊。他们先是故意板着脸，一本正经地告诉王嘉尔说杨紫今天行程有变，没空来录制了。你敢信吗？就这一句话，直接把王嘉尔满心期待的火苗给浇灭了。镜头里的他，肉眼可见地暗淡了下去，整个人像泄了气的皮球，失落感简直要溢出屏幕。可就在王嘉尔低着头叹着气转头的一瞬间，杨紫突然像变魔术一样出现在他身后，还超甜地朝他微笑。这突如其来的惊吓加惊喜，让王嘉尔当场彻底破防，直接惊呼出声，表情管理瞬间碎了一地。从综艺叙事的专业角度来拆解，这其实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欲扬先抑手法。如果杨紫平平淡淡的走出来，王嘉尔虽然也会高兴，但情绪的起伏不会这么大。节目组先把他打入失落的谷底，再瞬间把他抛向惊喜的巅峰，这种强烈的情绪落差制造出了极佳的戏剧张力。而且不得不佩服何炅老师的高情商和控场能力，这种整蛊没有恶意，只有满满的善意和惊喜。他打破了传统综艺里那种为了搞笑而故意让人难堪的低级套路，展现了综艺节目在制造笑点的同时，也能提供温暖的情绪抚慰。这种高级的剧本设计，才是真正尊重嘉宾，也尊重观众的表现。咱们再细细品味一下王嘉尔在杨紫出现后的那些失控细节。因为太紧张，他全程不敢直视杨紫的眼睛，只要眼神一碰上，他就立刻像触电一样弹开。在桌子底下，他频频用手捂脸，甚至害羞到直捶墙，那种我该怎么办的内心 OS 简直震耳欲聋。最搞笑的是，何炅老师为了搞事情，提议两人玩个对视30秒的游戏。结果你猜怎么着？
王嘉尔连几秒都撑不过去，眼神疯狂游移，最后实在绷不住了，捂着脸大喊杀了我吧。那声音里的崩溃和羞耻，真的是让人又心疼又想笑。看到对视30秒这个环节，我真的是拍案叫绝。这不仅仅是个游戏，更是对王嘉尔心理防线的一次极限施压。在心理学上，长时间的眼神交流会产生强烈的亲密感和压迫感。对于把杨紫当女神的王嘉尔来说，直视偶像的眼睛本身就需要巨大的心理建设，更何况是这种带有倒计时性质的对视。他喊出杀了我吧的时候，其实是一种情绪过载后的自我防御机制。这种毫无偶像包袱的崩溃，反而让他显得特别鲜活。咱们平时总说明星有距离感，但这一刻，王嘉尔用他的怂彻底打破了这层距离感，让观众觉得他就像是我们身边那个见到暗恋对象就结巴的普通男同学，亲切感瞬间拉满。王嘉尔之所以会紧张成这样，根本原因就在于杨紫是他实打实的童年女神。他从小就是看着《家有儿女》长大的，对里面饰演夏雪的杨紫有着极深极厚的童年滤镜。在很多90后、00后的心里，《家有儿女》不仅仅是一部情景喜剧，更是整个青春的代名词。夏雪那个聪明、漂亮、有点小骄傲的学霸姐姐，就是他们青春期对女性最美好的启蒙和想象。为了这次见面，王嘉尔可是做足了功课，提前精心准备了一条写着全心全意、子音有你的应援手幅。结果呢？因为实在太害羞了，他紧张到根本不好意思大声念出来，只能把那条手幅拿在手里，半挡着自己的脸，试图掩饰内心的慌乱。聊到童年滤镜和童年女神，这其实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社会心理学现象。我们追星，很多时候追的不仅仅是那个明星本人，更是追自己回不去的青春和那段岁月里的美好记忆。杨紫对于王嘉尔，甚至对于广大观众来说，已经不仅仅是一个演员，而是一个承载着集体记忆的文化符号。王嘉尔准备应援手幅却不敢念出来的细节，简直是神来之笔。他完美的刻画了那种近乡情更怯的微妙心理。你明明准备了满腔的热情，但真到了偶像面前，却发现自己连大声说出喜欢的勇气都没有。这种笨拙的真诚，在当下这个连表白都要讲究套路和话术的时代，显得尤为珍贵和动人，更觉得还在后头。在和杨紫握手之后，王嘉尔竟然孩子气的四处找保鲜膜，说是要把这只握过杨紫的手给包起来，说要保鲜这份和偶像接触的珍贵瞬间。这个脑洞大开的举动，直接把现场的气氛推向了高潮。杨紫也被他逗乐了，忍不住调侃他：“你平时见那么多人，是不是见谁都这么说喜欢啊？”面对这种送命题，王嘉尔却收起了平时的嬉皮笑脸，特别认真、特别笃定的回应：“别人和你根本不在一个水平线上。”这句话一出来，真的是酥断腿，直接把纯情迷弟的忠诚度拉到了满格保鲜膜包手这个梗，我真的是能笑1年。从行为艺术的角度来看，这是一种极其夸张但又极其合理的情感物化表现。因为太真实这一刻，所以试图通过物理手段将其定格，这种带着点傻气的浪漫，只有真正陷入迷弟状态的人才能想得出来。而面对杨紫的调侃，他那句不在一个水平线上的认真反驳，更是展现了极高的情商和少年感。他没有用那种油腻的土味情话去敷衍，而是用最直接、最真诚的方式，肯定了杨紫在他心中独一无二的地位。这种直球表达，不油腻、不做作，反而有一种直击人心的力量。这也告诉我们，在人际交往中，真诚永远是最高级的必杀技。在这个堪称综艺史上最可爱名场面的录制过程中，还有一个细节绝对不能忽略，那就是一旁全程淡定吃瓜的毛不易。镜头偶尔扫过他永远是一副面无表情、岁月静好的样子，手里可能还端着杯子，眼神里透着一种看透红尘的淡然。王嘉尔在那边脸红心跳，上蹿下跳，崩溃捶墙，毛不易就在这边稳如泰山，冷眼旁观。这一动一静、一热一冷的强烈对比，简直是绝佳的笑点催化剂，把节目的喜剧效果又提升了一个档次。在综艺群像的塑造中，毛不易这种角色被称为冷面笑匠或吐槽艺。他的存在不仅仅是为了凑人数，更是为了提供一种旁观者视角。当主角王嘉尔的情绪处于极度亢奋和失控状态时，如果所有人都跟着起哄，画面可能会显得杂乱无章。但毛不易的冷就像是一个定海神针，用他的淡定反衬出王嘉尔的慌乱。这种留白和对比的剪辑手法，极大地增强了画面的层次感和趣味性。这也提醒了现在的综艺制作方，不要总是让所有嘉宾都去抢戏，去制造夸张的反应。有时候，一个安静吃瓜的配角，反而能成就最经典的喜剧效果。最后，咱们来总结一下这个名场面为什么能引发全网这么大的共鸣。
这段毫无剧本痕迹，甚至充满了翻车和失控的追星实录，不仅让大家看到了王嘉尔卸下明星光环后最纯粹、最真实的一面，更像是一面镜子，照出了我们每个人心底的影子。毕竟，谁在遇到自己藏在心底多年的偶像，或者那个曾经惊艳过自己青春的人时，不会心跳加速、脸红结巴呢？这种不加修饰的害羞与局促，没有刻意炒作的痕迹，没有精雕细琢的台词，反而成了综艺史上最打动人心的经典瞬间之一。现在的娱乐圈充斥着太多工业化的糖精、精心设计的偶遇和充满算计的互动，观众们早就对那种假面舞会式的综艺审美疲劳了。王嘉尔和杨紫的这次同框之所以能成为经典，就是因为它足够真。它让我们看到，哪怕你是身价千万的国际巨星，在面对自己真正的白月光时，依然会像个情窦初开的少年一样手足无措。这种真实是对当下娱乐圈虚假繁荣的一次温柔反叛。它告诉我们，无论时代怎么变，技术怎么发展，人类最本真的情感反应，永远是能够跨越屏幕，引发共鸣的最强音。希望以后的娱乐圈能少一点套路，多一点这样有血有肉，让人会心一笑的真实瞬间吧。毕竟，咱们观众想看的，从来都不是完美的假人，而是鲜活的人间烟火。